你等不及了是不是？想下楼了吗？这我都穿好了，带你出去溜，带你出去玩好不好？走。你玩的开不开心啊？哦，外面风大是吧？你们就跑回来了。脖子伸这么长干什么？啊？嘴巴张这么大干嘛？啊？要给我抱是不是？是要找我？抱抱，手伸手。来，过来了。抱抱，抱抱。要啊，开心了是不是？戴个帽，哦，人家都是戴口罩戴帽子。那个打哈欠了、哎，想睡觉，继续，趁早去找爸爸哈、哦，要不要？哇，今天好漂亮哦！我的妈！哇，今天好丑，爸爸才丑，是不是？嗯，你咋还不睡啊？弟弟还没消化，在自我催眠着。这是个啥吗？他的哭啊，我头都晕了。阿田带，这样摇头真的很晕呢。我们田带是最美的，好，摇起来。咋那么像流氓兔呢？刚好这个两个我就幻想成是那个兔子啊，那个耳朵，就摘不下来的。他生气了，给爸爸带好吧。又炖汤哎、啊。嗯，炖个排骨汤。排骨山药，宝宝不知道做什么。就不要放盐，给他舀点汤。舀了嘛，我舀起来了。昨天还有虾。吃饭哦，趁宝宝睡着，咱们赶紧吃。姐姐也很赶紧吃。嗯，我先喝汤。很好喝吗？嗯。就想打炖汤，你说炖的又不是炖炖看看好。这个太丑了，不要你。嗯，我爱上了，水泡泡坏了，就是红吧。才能吹头画画。他一说那开口大一点，这个开口太小了。可以红烧猪蹄，红烧肉，可以直接在里面炖。开、嗯、小火慢慢炖。我发现啊，宝宝要想睡好，根本还是我得出来。对啊，我就让你出来，他中午直接就睡了。昨天也是，他出来之后他就睡，他在里面他就嗨，就是嗨。我发现原来跟孙兴奋剂一样，爬过来爬过去。跑过来跑过去，看是不是要逗你，看你追不追他。有可能呢、欸。有人在里面，他就想玩。他在你看人家那个，嗯，那个老人队在那里唱歌，唱完了一会儿跳那个。跳的广场舞啊，他跳的那个东北的样子啊，哎呀，他扇子扇的呀，他看着。还在给他鼓掌。他睡了有半个小时没有？应该有吧。嗯，看啥？又在看音响啊？啊，你看小苹果是吧？现在是12:40，我已联网，随时听候您的吩咐。来首小苹果。嗯。天猫精灵。播放小苹果。好的。筷子兄弟的小苹果即将为你播放。来了，你是看手机啊？手机不看，你看。来了，还听不腻啊？
咱可以换一首好不好？来，来一首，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。这就为主人播放朱明英的回娘家。回娘家？娘家你要回娘家吗？回娘家。甜甜，你叫妈妈，妈妈走。一不一念不欢快，就是很快。你跟说，你要吃鸭肉啊？左手一只鸡，右手一只鸭，胖娃娃呀咿呀咿的喂。一会儿拿吸尘器吸一下，不是吗？锯木头，记得木头渣渣。你很好吃的，吃你的饭。来，转过来。我给你修拖把。修好了没啊？修好了。能用了哈。可以。那个应该可以退休了。可是现在没有那个还不行。哎呀，回家得再买一个新拖把，那两个新两个拖把都不行。那两个平板都坏了。哎，那个小他们家。就是，我一看你的手指起来就感觉跟告状似的。买播一个下去不住。他干的。你干的。哦，是爷爷。咋了？叫我背什么课吧啊？爷爷吵醒了，是不是？来，是不是都是爷爷？快点点了。是啊，我也是说，我所以给你看一下。严肃阿门，阿门一秒啊，两秒嘞，我唔爱用到。我这个哎呦，吃水干，我快点点。都吃水水凉凉凉凉，看那下时钟是4:01通嘞。应该有一星期哦，应该有一星期了哈。快点了吗？嗯，要大招。我有开监控，我看到靶子连打了，我就给你看一下。你爱困啊，把就凉了。嗯。哇！啊，甜甜，我坐在遐不？不。哎，那不？我去你那边了。点头，好。好。你老潘子就分夹掉我少少的哈。夹中华哈。去骗人就好，唔太好，你唔夹中华的哈。恁家了？加班了啊。加班。啊，你在休息无？哎，现在都困到十一点半，吃卡车喏。哎，讲咱就按时就来去起来吃，你就是准去阶段规律一下喏，又不规律了，是不是？我就是吃个控制的，就做也做唔惊，就心态最重要。嗯。哦。啊，你讲咱那。啊，吃控制。无事，你讲咱就去散步散散的。啊，像你多啦，时间也无够，那就顾着咪，你妈就含做卫生，多忘去了。卫生咪就大工做啦。不如啊，你讲咱就凑日头拍拍嘞啊，补补钙啊，两个人轮流啊。你做唔三八哩，为你哩。哦，你不讲哩，过哩。拍拍手，来拍，拍拍手。那个什么，也要了哦。嗯。那这妈妈叫我吃好水啊，爸爸有阵爱叫了，爸爸也要叫了。快用伊。伊哥哥怎么爱困啦？无开始阿咪在跟你聊。你看把酒聊了，好。你想睡觉了是吗？跟外公外婆拜拜吧。拜拜，你拜拜。我外公外婆快。啊。忙啊，去困啊。好，睡觉。无了爱困啦。好。就还好，
你看，短暂的5分钟结束了。那你想睡了是不是？